小兰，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我这么相信你，你们竟然合起伙来骗我。小兰，今天我不休了，我要回老家。不是干得好好的嘛，怎么突然要回老家了？我回去有点事，你可以日支一点工资给我吗？那你打算什么时候走啊？要回去多久啊？我今天晚上就要走。你这个太突然了，而且还要预支工资，这样不行的。帮帮忙嘛，真的有急事。那这样吧，你先帮我把这个减震包修好，预支工资的事情我晚上给你答复。好的，你一定要帮帮我。小兰，你快过来看一下。怎么啦？你员工说我的马达坏了，你再帮我确认一下。电瓶有电吗？有电的，12.75。拿个扳手来转一下曲轴。曲轴很紧，根本转不动。师傅，你这个不是马达坏了，是发动机坏了。小兰，没想到你是这种人，我这么相信你，你们竟然合起伙来骗我。我没有骗你，不信的话我可以拆下来给你看。要不你先用电脑给我检查一下，确认一下是不是发动机坏了。这种机械故障电脑是查不出来的。你查一下，查一下。好吧。故障检测30秒左右就可以出结果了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你看没有任何故障。你这个电脑肯定不准，我看别的修理厂用的都是那种很大的电脑。这个是车主版的汽车故障解码仪，你不信的话，我用那个车给你测试一下。这个车是有亮故障灯的。已经看到了一个燃油故障。检测结果出来了，点开看一下。燃油泵继连器故障。好吧，你帮我把发动机拆下来看看。天气太热了，给师傅们买几瓶水喝。师傅喝水。我看了一下，它这个发动机要从前面出来，需要把这个保险杠拆掉。小兰，今天跟你说的日支工资的事你别忘了。好的，我知道了。在你的眼里找到了家，轻唱着迎接最后一抹晚霞，你觉得不安的人间繁华。应该是曲轴爆死了，先拆油底壳。师傅，你快过来看一下，你看这里面这么多铁末，就是发动机坏了，我没骗你吧？现在我给你把发动机分解开来，这样你就看得更清楚。因为曲轴转不动，变速箱里面的螺丝拆不掉，所以只能强行把变速箱拉出来。呀，它这个变扭器里面的油都流出来了。轻松拆掉一根正时链条。链条已经拆掉了，但是曲轴还是转不动。这个滤网已经堵住了。这个齿轮坏了，是胶木的，但是曲轴还是转不动。这个油底壳拆不掉，因为这个后面还有螺丝。现在先把大瓦螺丝松掉，看一下能不能转动一点。这个大瓦是好的。你们看，这两个颜色完全不一样，这个是黄色的，这个是黑色的，这个连杆肯定烧掉了。把小瓦取出来。能转动了，师傅，问题找到了，你来看一下。你这个1缸的小瓦已经烧掉了，而且这个平衡轴的齿轮也打碎了。这个是塑料的吗？不是的，这个是胶木的。小兰，减震帮我一修好了，现在可以给我日支工资了吗？走吧，我们去办公室里面说。Later， 我和向师傅已经沟通好了，他是因为他的孩子要上大学的问题要请假回家，我给他预支了3000块钱，并且把他送到地铁站。
发动机油耗高，加速无力，抖动，真的是因为积碳造成的吗？现在网上有很多博主说油耗高、加速无力、抖动，用一瓶燃油宝把积碳清洗干净就好了。我修车3年多了，我觉得这个问题我也可以回答。一般车主来到我们修理厂跟我们说油耗高、抖动的问题，我们都是先给他检查火花塞、喷油嘴、节气门等等一系列问题，最后才会给他检查是不是积碳太多的原因导致的。像我手里面的这个就是发动机的活塞，表面有好多积碳，这个积碳开久了都会有，特别是在市区红绿灯比较多的，走走停停，积碳更容易产生。这个积碳多了，确实是会影响发动机抖动、油耗高等问题。比如说 1.5 排量的发动机，它的4个气缸加起来就是 1.5 升的容量，可以装 1.5 升的空气，然后再将这 1.5 升的空气压缩到最顶上进行燃烧。如果说活塞的表面都是积碳，这样它的气缸容积就会变小，本来是 1.5 升的，结果只能装 1.4 升了。但是喷油量还是按 1.5 的排量喷油，动力却只有 1.4 的动力，这能不费油吗？所以把积碳清洗干净，才能恢复到新车时候的油耗。还有一个原因，积碳不仅会对油耗动力造成影响，可能会导致发动机损坏报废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燃烧室，这个活塞上面都是积碳，但是钢套上面干干净净的，这是因为活塞上下运动的时候，活塞环把上面的积碳都刮掉了。这些积碳最终都会停留在活塞环上面，时间久了活塞环就会被卡死，卡死了之后，要么就是拉缸，要么就是活塞环没有弹性，气缸密封性会变差。比如说有些车机油标识一拔掉就往外喷气，燃烧室的气体会跑进油底壳，油底壳的机油会跑进燃烧室，这就是我们经常所说的烧机油。最后大家应该都能发现，在正常保养的情况下，为什么有些车发动机就开不坏，有些车到10几万公里、20几万公里就会出现故障、烧机油等等，其实还是保养不到位。发动，师傅你好，你们这里换自动变速箱油多少钱？大概3、400，要看你加什么样的油。油我自己带来了。自己带来的话，就给个100块钱吧。100块钱太贵了，人家都50。换机油的话是50，换变速箱油还要拆油底壳，50不够。那算了吧，我去其他地方看看来。行，那你再看看吧。都什么年代了，50块钱谁给他换？不换就不换，不要这样说人家。再来一次。现在发动机已经打着了，我把它拆下来，然后再给这一块做钣金。这个发动机的电脑板一定要给它放好。发动机上面的都已经拆完了，现在把车升起来拆悬挂。你们看，这个半轴和普通的半轴不一样。再给你们看看这个里面，这里面也有很多小齿，可以放下来拆机脚了。可以了，往后拉吧。小兰，你看那个车主又来了。好的，我去看看。 100块钱就100块钱吧，帮我换一下了。好的，你把车开上那个举升机。我的车最近油耗比较高，踩油门总感觉力道不够，你得再帮我检查一下。仪表上有没有亮故障灯啊？没有。那有可能是积碳造成的。那个车要换自动变速箱油，你去给它换一下。好的。现在我们继续维修这个迷你，这个3元催化还挺干净的，没有被堵住。它右边这根大梁需要换掉，所以现在我需要给它把元宝梁拆掉。先把3元吊起来，然后开始拆。现在把这边的减震打掉，把车顶起来拆下面。它这个下摆臂螺丝是上在车身上面的。现在拆排气管。没有人比我更疼你。
在已经拆的差不多了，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这个应该要怎么维修。像这个地方这么严重，做钣金肯定是做不出来了，所以我打算把这个地方换掉。新的我已经买过来了，这个是蓝色的，看起来有点脏。等下一个视频，我把那个破的切下来，然后把这个新的装上去。拜拜啦！大家好，我的坦克300回来了，2300从贵州托运到宁波，还是挺划算的。大家都知道，上次我在老家升级了减震器，当时由于时间的问题，只升级了前面，后面还没有升级。现在开起来就像开飞机一样，头是翘起来的，视线也是非常的不好，前面的路都看不清楚。不过刚回到修理厂，修理厂还是挺忙的，有2、3个事故车在等着维修。昨天我已经把这个宝马车的价格给报出来了，车主还在考虑到底要不要维修。今天我打算修这个迷你，这个车是我自己买过来的，到手价是6万7，修好的话大概能卖个9万5。之前那个切割车顶的朗逸已经卖掉了，卖了5.5万。卖了之后我就把刘俊的钱给还了。今天我们来预估一下这个车维修好要多少钱。我先用叉车把它叉下来。今天的天气很闷热。好，你们看这个车灯还在亮，说明它的电瓶还没有断掉。它的电瓶在这个位置。把电瓶装头拿掉。把电瓶拿下来充一下电，黑色夹负极，红色夹正极，现在正在充电。把叶子板拿掉。哇，这个里面撞得好严重，我先给它把门拆掉。这个玻璃也要拿掉。这个玻璃直接给它扔垃圾桶里面。这怎么放？慢点。像这一块钣金肯定是没法做了，需要换掉。大概从这个位置到这个位置全部都要换掉，已经占了整车的1/4了。价格我都问过了，要4000块钱。小兰，你看那个人，他应该是来找你的，但是他一直不下车。我过去看看。你好，你是来修车的吗？对呀，这几天都在下雨，我的玻璃刮不干净，想来找你帮我换副雨刮片，我自己都买过来了。拜拜。现在的事故车越来越多了，但是我这个场地确实有点小，拆下来的东西都没有地方放，于是我就花2000块钱把这一块也租下来了。我先把拆下来的东西放上去。现在我给他把保险杠拆下来，然后把发动机调出来。这个前面很安全，一点事都没有。刚刚干活的时候手不小心又受伤了，没有出血，但是挺痛的。把空调的冷媒放掉。你们看，那边已经在下暴雨了，不好了，已经下过来了。现在把发动机先保护起来。还好我的车推进来了，不然就成泡水车了。